所有莴苣类里面为什么要挑战难度最高？嗯，但是试试看，但是功效它就最算最强的。它像苦瓜一样苦吗？对，因为之前这个我们那个神农奖得主一个叫郭春峰先生哈，他也是他深受那个青光眼之苦啊，有苦有苦啊，有苦难言的，对不对？有。这个素清也可以试一下，因为他素清就不吃苦，不吃苦的，不吃苦对，对。哎呀，吃一小节就好，一小节你就知道了。你吃一小节你就知道它的苦味了，真的。所以一小节，我其实对它的苦有记忆，但我们有的时候吃生菜沙拉会有寿司，所以不觉得苦。对，你没有寿司是不是单吃很苦？苦吧，素清不是用演的，对不对？对。所以这个是难度挑战最高的。那当然，刚才讲那个神农奖得主，他发现他那个青光眼哦，眼疾哦，很久都不会好。就他就听说这个菊苣哦是有帮助，就他自己哦为了这个哦，去拿那个美国种哦来栽种哦，种到最后因为这个菊苣哦得了神农奖哦，而且他眼疾也稍微有改善，对，有改善，他就大力的推广这个菊苣。但是我发现菊苣哦，所以叫护眼蔬菜嘛，对，所以它里面刚才那个洪医师有提到很多营养素以外，但是他因为这个苦很难克服，所以哈、哦，除了像秋香姐姐这样把它切碎，反正混进去，那我今天就把它弄在浓汤里面。哦，所以一般我在家哈、哦，像我们这个锅外面的这个，我刚才讲的，一般我们都是要拿来煮，因为我们比较担心有一些，第一个比较生冷，第二个我们刚才洗干净以外，那这个口感都不好。对，所以一般比较外叶的哈、哦，内叶的刚才像薏仁酱薏仁酱，我们把它做沙拉，外叶我就拿做浓汤。哦、okay ，外叶就熟食。好，那一般这种莴苣类哈、哦，不能煮太久，它的养分流失很快。对，所以我会先煮浓汤的底哈、哦，也就是一颗洋葱，好，一颗洋葱，我们把它切丝。哦，这是浓汤的其中一个底，对，其中一个底。我们的水其实量也没有很大，哎，对，只要稍微点下，我们再加一下，把它腌过去好。那这个是大概两颗的红番茄，所以感觉是番茄洋葱汤的基底。那另外一个。啊，这个是马铃薯，你可以切一颗，大的话就一颗，好，把它切的，把它放进去。那这个是蒸熟的吗？对，我们蒸熟，因为时间的关系。其实如果你，因为我们这是时间关系，我们先蒸熟会比较快嘛。那如果不是的话，你再加一样生的切块丢进去就好了。还需要加水吗？对，我们把它加到稍微烟碰到就可以了。好。因为我们今天这个分量比较多，稍微让它凭我们的食材，对，差不多这样。好，可是因为我们的马铃薯是熟的了，然后呢，洋葱跟这个番茄也是容易熟的，所以这个是要炖它的这个、啊，把它煮熟其实就可以了。那另外我会加一点这另外的香料，用一点这个、芹菜，芹菜，你可以用西洋芹或者是我们台湾这种细的芹菜都可以，主要是那个味道，因为我们要压掉那个。菊苣的味道、哦、真的、哦、芹菜可以压掉菊苣那个苦味、啊、对，那个它用我们用这个香气来压掉它的味道、okay. 好，所以我们切了一点芹菜梗，我们有你挑战好大、啊、因为它好苦，对啊，是不是我跟你拿煮过了就不苦了，真的哦，可是我觉得像有些东西你吃久了你会欣赏那个味道、嗯、像我觉得那个苦吃下去之后后面会带甘甜，对、嗯、然后加上 balsamic vinegar 其实就会很好吃，嗯，现在菊苣加蛋就不会苦，就不会苦，对，它那个跟鸡蛋很合啦，很合，就怎么加蛋？菊苣蛋花汤还是煎蛋啊？哦，或者像刚刚烘蛋也可以加进去。对对对对对，先炒熟了，煮熟了就苦味就没那么味就没有了，剩下五分之一。那可能表示它抗氧化物也少了。对，我跟你讲，因为那个刚刚那个神农奖得主啊，我一直在想说，哎，会不会太夸张？嗯，青光眼也好了。对啊。后来我刚刚想一想，其实呢，国人的青光眼有几种，其中有一种比较少见的是，它是类似自体免疫疾病引起的，比如说它是因为眼睛里面自体免疫发炎，红彩炎造成短暂时间的眼压高，然后去压迫到视神经的青光眼。嗯，那这一款人呢，比如说他如果去吃什么姜母鸭什么，连续吃就会发起来。对，嗯。可是他如果吃菊苣这种，可以把你的体内的火灭掉，因为它是很多抗氧化物质，它是消炎的，有机会把它控制下来。嗯。但是如果是一般因为其他因素，比如说什么你吃你是长高度近视或什么，后来造成的那种鱼角闭锁、鱼角开放的眼压高，它可能就效果没有那么明显。嗯。可是它相对如果维生素 A 丰富或者贝塔胡萝卜素都丰富的话，它相对就是一个顾眼睛的好食材了嘛。对，因为他说它不一定可以治病，嗯、可是它对养生来讲，它对调养你的眼睛来讲，是一个不错的营养素了。是。而且它还有那个叶黄素跟玉米黄质它都有，所以它其实蛮护眼的。嗯，而且我们现代人他们发现说，台湾人常见的大肠癌是哪一种形成方式比较多常见呢？是那种就是你的大肠的黏膜受伤之后、嗯、然后我要去修复嘛，因为我们人体会自然修复，台湾人最常见是修复猪机制不好造成的癌病变。哦、嗯、那这很多这种我们这个绿叶蔬菜里面这边相关的这些抗氧化物是帮助你就是让它比较不会乱修，就是说你不要明明只要两块钻上去
能够盖三个这样子。嗯，所以其实对于我们常见的这个大肠，肠道的保护也非常好。在这个大肠，肠道的保护也非常好。好，明勇大哥，我们这一锅只要是煮滚了哦，这个浓汤，哇，大滚，给它大滚关系，对，它的香味就跑出来，对不对？那感觉是个很厉害的炖菜，这样都可以上菜了。对对对，那另外当然为了这个口感哈，当然老大小小都喜欢吃的，我们加一点点奶油。好，那有的人一点点的奶油，有的人喜欢那个奶味，你可以用一点点牛奶没关系。好，那我们今天这个比较清爽，那我就剩下你看这个废物利用，把这个芹菜叶，好，因为它味道比较浓，还有这个菊苣，有没有？可是你才加一点点芹菜梗，一打开锅都是芹菜香哎。啊，你剩下这个哈、比较有没有？我刚才讲的比较老的莴苣，对，我们就把它一样哦。我只要焖一下关火就好了，好。哦，再焖它吗？焖一下，对，就是把它关火。好，给它盖起来，让它有软化就好。好，因为我们现在发现菊苣这种莴苣类的哦，你煮越久它营养流失越多。对。所以哈、不要像火锅丢进去啊，一直熬一直熬。其实如果真的是火锅，你就这样涮一下，其实就可以吃了。好，有点真的像羊肉片这样涮一下就可以。通常这样要焖多久？其实这样子软了就可以了。好，软了就可以了。好，那接着下来你要把它打成浓汤吗？对，把它打成浓汤。那我们当然，先调味一下哈、一般我会建议你可以加一个生的大蒜。好。一到两个哈、它的味道会更浓郁一点。好。这不煮哦，因为煮的味道会不见。那我们可以加一点点胡椒粉。哦，因为你要做的是西式的浓汤，对，所以还准备意大利香料。意大利香料，这个就酌量哦。好，那看个人。这个明勇大哥刚刚先下的是白胡椒粉，那黑胡椒粉也可以下，也可以，对，你可以看你酌量这个一部分。那意大利香料哦，基本上你也可以酌量下，对，这个看自己喜欢的口味来斟酌。对，那这一小匙的盐，一小匙的盐巴。那其实香料的部分，其实等一下你吃的时候你觉得不够，你再撒一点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就把它打开，你看鸡蛋就已经是几乎熟了。所以用焖的就好了，不要让它下去滚。所以你现在打成浓汤的话，你所有的食材就会浓缩在浓汤里头了。对，没错，我们就把它装在这个耐热的这种调理机里面。那因为那一颗马铃薯是很浓稠的，所以你的浓汤也会浓稠。没错。那可是感觉，我觉得你的几个蔬菜的甜哦，也会有鲜甜，因为洋葱你也下了很多，然后牛番茄也下了这个一两颗。没错。好。所以一般这样、欸、对，这样蛮香。其实小朋友就又利用这个天然香味哈、让他来拿掉这个菊苣的这个苦味。等一下大家你们吃吃看就可以知道。这就是一个综合版的海鲜，应该说蔬菜浓汤了，蔬菜浓汤 对不对？蔬菜浓汤。可是今天的蔬菜很丰富哦，从番茄到洋葱到莴苣到芹菜到马铃薯。尤其我们现在刚才讲的一个护眼素嘛、所以这个小朋友吃的话哈、当然对照顾保护眼睛有一些帮助。哇，好 ，OK。好，其实我们不用打得太细，只要浓稠度出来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就来摆盘试喝咯。哇，我觉得我们明勇大哥的蔬菜莴苣浓汤很厉害哦，这个值得学哦，小朋友一定吃不出这是蔬菜浓汤。而且那个苦味，问那个素心姐姐就知道了，完全不苦，对，完全不苦。而且这吃起来呢，有某种在东南亚吃泡面的感觉，就觉得突然间很温暖，但是好像似曾相识的味道，又想不出来它是什么，但就是个好吃的东西。而且我觉得这个对小朋友真的很好，因为小朋友他常常喜欢吃一些火腿啊、香肠啊，可能早餐都吃这些，对不对？那如果他真的很想吃怎么办呢？你会说不要吃，可是别人都有吃，给他吃一点点的时候来配这个汤。因为呢，我们知道火腿或香肠这里面含有亚硝胺，但是亚硝胺我们知道可能会致癌嘛。对。那假如这个致癌物呢，可以有解药。解药就在番茄跟我们的这个莴苣里面，因为番茄里面有酚酸，酚酸我们认为说它可以中和掉，可以降低这个亚硝胺的致癌性。那我们莴苣也有这个效果，所以二加一，让他吃这么一咪咪，然后配上这些，应该就可以让他解馋，但是又保健康。哎，我打个岔，所以喜欢吃这种红肉加工品的，对，不一定是香肠，嗯，可能包括汉堡排啊，可能包括火腿啊、培根啊。它都需要这种解氧消安的相关的食材。对，那莴苣跟番茄里头最多。对，所以明勇大哥这一碗汤比较能解那一类的红肉加工品的毒。没错，所以不要因为之前说红肉是致癌物，大家就觉得世界就要灭亡了。没有，你只要配那个偶尔还是可以吃的。而且我觉得这喝起来哦，就是马铃薯浓汤的基底，我觉得这个接受度会很高，很香，很香，很香，真的非常好喝。而且像有些人，像我自己本身小朋友的时候，我不喜欢吃一块块
块马铃薯，可是这样打完了之后就会觉得很喜欢，很香，很好吃。对，好，那洪医师也要给观众朋友一个健康小叮咛。是的，因为很多都是那个慢性病哈，在吃这些的东西哈。那假设你有慢性病，抵抗力比较不好，我建议就不要生食了哈，可能就像秋香跟明勇大哥这样做一个熟食，把细菌杀干净。第二个，因为它的钾离子很丰富，如果你糖尿病、高血压，但是你已经有肾功能不全，排钾已经出现问题的话，那个量就不要吃太多哈。第三个，我要强调，它也是一个很高铁的一个食物，好像跟菠菜很类似，好，这叫光感食物。如果你吃了很大量之后，你去照太阳，很容易皮肤变黑啊，所以这大家也要小心哈。那这大概是一个三点的一个小叮咛，然后希望大家可以健康的吃莴苣。好，谢谢洪医师的叮咛，也谢谢我们这么多好朋友的。